有 customer 他们就说，因为持有那个 medical card，所以医院就会 charge 他们比较贵，他们会觉得这样子不公平，然后他们就不要买保险还是什么这样。医院 charge 你更贵是保险公司给啊，你没有对啊医药卡，他 charge 你便宜，但是你自己给钱哦。你要哪一个？都不关他事嘛。医院 charge 贵是保险公司给，又不是你给。你怕保险公司倒啊？你怕保险公司给医院 charge 到倒闭啊？你先倒啊！我觉得也是一些借口来打发你走罢了。可能是不相信保险哦。这样你不要买药卡咯，你买人寿 OK 没有？你买 saving 可不可以？啊，那你看他又在什么 pattern 出来了？又有东西讲，又有东西讲了，我觉得。还有遇过一个，就是说他讲，我现在存着这一笔钱，他讲我就是以后准备医疗给我的家人或者是我自己 emergency 的时候用。他讲不用紧，我甘愿花掉这一笔钱，都不用保险。你甘愿花这笔钱，对你不会心痛咩？一个医药卡啫。我懂你很好，你很伟大，你很爱你家人，你很疼你家人，你宁愿让自己的钱去 settle 这个医疗费都没有问题。但是我很在乎你这个朋友，叫你把这个钱花在我这边买这个医药卡，说你不用担心你自己的那些医疗费咯，这样 OK 吗？没有 handle 不到的 objection， 只有 handle 不到 objection 的 agent。一样的吗？没有 close 不到的 case， 只有不会 close case 的 agent。没有带不好的 agent， 只有不会领导的 leader。事实嘛，这种 customer 都是讲鸟话了嘛。说就用一样的，你也是用真心话去 fight 鸟话。Very good。